南归仁8月初7要来举办雪徛节，搁要来举办雪徛王的冰霜活动，要邀请到农民炸家己上界大粒的雪徛来参加比赛。 今年台南归仁区公所要伫8月初7举办雪徛节产业活动，其中上特别的都是增加雪徛王的评选活动。都希望能够呈现我们整个一个在农民的辛苦之下所研发出的最新技术。即日起，报名到7月22日止哈。 评选活动的依据是依照规制重量来做标准，即马嘛已经开放报名，欢迎大家做伙来参加。拿出你们最好的技术，拿出你们最大的、最重的释迦、最好看的释迦，来参与这样子的活动。 希望透过产销活动的举办，进一步打造归仁雪徛品牌，开创更较侪销售通路。 Hello， 大家好，我是乃瑜，要教给大家2个任务。第一个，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你按赞了吗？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赶紧订阅起来，还要记得按赞，开启小铃铛哦。